欢迎收听我们的节目。今天我们来深入聊一个可能你经常琢磨的问题，就是这个新单词啊，到底要怎么学才更有效？正好我们手头拿到一份笔记摘要，标题是越南语的phương pháp học特风hiệu quả。大致意思呢，就是有效词汇学习方法。这份材料挺有意思的，他直接拿了2种学习者来对比。一个人，咱们叫他 A 吧，用的是那种很常见的闪卡，对 ，flashcard。对，另一个人呢叫 B， 他是通过包含目标单词的那种完整的句子来学。这就引出了一个核心的选择了。笔记里用了2个越南语词，我觉得挺关键的。一个是nhớ nhẹ，就是记住单词的意思；还有一个是nhớ cách cách dùng，掌握单词的用法。所以啊，咱们这次探讨的主要任务就是看看这份材料怎么说，帮你搞清楚这2种方法到底侧重啥，哪个可能更适合你现在的学习目标。是先求快，把意思记住重要呢，还是说要求准，掌握用法更关键？好的，那咱们先快速看看这2种方法。方法 A， 用闪卡，这个估计很多人都试过。很普遍，对吧？卡片正面一个生词，翻过来，背面就是中文意思或者你的母语翻译。这种方法，它的目标特别直接，就是让你尽快的在大脑里把这个单词符号和它的意思给对应上。就是建立一个快速连接。没错，看到词反映出意思，追求的就是那个识别速度和最基础的认知。好，那我们再来看方法 B。这位学习者啊，他是把单词放在完整的句子里去学。打个比方啊，不是单独记 ubiquitous 这个词什么意思，而是学一整个句子，比如像 Smartphones have become ubiquitous in modern society。 对，在语境里。对，这里的重点就完全不一样了。它强调的是理解这个词在真实的我们叫语境，就是 context 里。语境。它跟哪些词一起用啊？在句子里起什么作用啊？这些。那么说到底，这2种方法背后，它反映了哪些不同的学习原理呢？这份笔记好像是围绕着几个核心概念在对比。我们是不是先从记忆这个角度切入看看？当然可以，这个对比确实是触及了学习的核心机制了。从记忆就是 memory 这个角度来看啊，方法 A 用闪卡，它很大程度上靠的是直接回忆，就是 recall。你看到一个提示，就是那个单词，然后你需要从你的记忆库里把那个对应的答案，也就是意思给提取出来。这是一种相对来说比较离散的点对点的记忆提取方式。明白了。它的好处在于，如果设计的好，比如说你配合上那个间隔重复什么的，对 SRS， 对，那它可以帮你很快的建立起大量的这种词和义的对应关系。但是方法 B 呢，就是在语境句子里面学，它调动的记忆方式就不太一样了。怎么说？它更侧重于我们说的情景记忆，还有联想记忆。情景和联想。对，你想啊，句子本身它其实提供了一个小小的场景，或者一个逻辑关系，甚至可能带点情感色彩。单词呢，它是镶嵌在这个场景里的一个元素。所以当你要回忆这个单词的时候，你可能不只是想起这个词本身，你可能会同时回忆起整个句子的那个结构啊，它描述的那个情境啊，甚至是跟它相关的其他一些词汇。这样线索就多了。没错，这种记忆的线索就更多元。理论上讲呢，记忆的痕迹会更深一些，而且提取的时候也可能更顺畅，因为它不是一个孤零零的点。这么说来，方法 B 好像天然就带入了语境这个因素。我看笔记里也反复强调了语境，就是 context 的重要性。为什么说在语境里学，对于掌握一个词来说，通常被认为更有优势呢？如果脱离语境，光记意思，会有什么
潜在的问题吗？语境确实是方法 B 的核心优势，也是这份笔记反复在说的重点。为什么重要？你想啊，语言它首先是用来交流的，对吧？对，那单词的意思它并不是永远都固定不变的，同一个词儿在不同的上下文里面，它的那个精确的含义啊、情感色彩啊，甚至词性都可能变。是，像那个 run， 对，你这个例子就很好 ，run a race 是跑步 ，run a business 就是经营了，意思差别很大。语境呢就提供了理解这些细微差别，把握这个词真实用法的一个框架。那反过来，如果你脱离语境，只是记意思，你可能就只记住了这个词最核心的、最常见的那个释义。就像词典第一个解释。没错，但这可能带来几个问题。第一，你碰到它在特定语境下的引申义啊，或者比喻义啊，你就可能不理解了。卡壳了。对。第二，你不知道它通常跟哪些词搭配着用，就是那个 collocations。比如说，我们说浓咖啡是 strong coffee， 一般不说 powerful coffee， 对吧？对，搭配很重要。是的。第三呢，你可能搞不清楚它的使用场景是不是合适，有些词很正式，有些就很口语化。所以啊，仅仅记住意思，就像你拿到了一块块乐高积木，但你不知道怎么拼才能打出又稳又好看的模型。这个比喻很形象。而语境学习呢，它相当于一开始就让你看到这块积木它是怎么放到一个结构里去的。我明白了。所以说，知道零件是什么，就是记意思，和知道这个零件怎么用，用在哪儿，也就是记用法，这完全是两码事儿。这就自然地到了下一个关键点了，应用 application。 从材料来看，方法 B 强调的那个记用法，也就是những, cách用，它似乎是更直接的面向实际应用的。可以这么理解，方法 B 的设计它本身里面就包含了怎么用的信息。你通过学习例句，不仅知道了这个词的意思，你还潜移默化地吸收了它的语法功能，它习惯和哪些词搭配，还有它典型的使用场景。这些东西都是直接服务于应用 application 的。第四意思的时候，你大脑里就更容易浮现出包含这个词的那个句式框架，然后你就可以模仿啊、替换，这样就能更准确、更地道地用这个词了。这是一种可以叫做从实例中学习应用的模式。那反过来看方法 A 呢？相比之下，方法 A 记住意思，也就是你，它虽然是应用的基础，你总得先知道啥意思才能用嘛。对。但是从知道意思到熟练应用，这中间其实还有一道距离呢。有一道坎儿，是的。你可能认识这个词，但在你自己说话或者写东西的时候，要么你想不起来用它，要么就是用的不对、不地道，犯了搭配或者语境上的错误。这种情况挺常见的。对，所以纯粹用闪卡的学习者，如果他的目标是流利应用的话，通常还需要一些额外的步骤来弥补这个用法上的信息差。比如说，可能需要大量阅读，或者专门去学搭配，或者刻意的练习造句什么的。这就又涉及到另外一个学习机制了，联想 association。 听起来方法 B 通过句子自然而然就建立了很多联系，那方法 A 是不是就需要学习者自己额外下功夫去建立联想？是的，你说到点子上了。联想 association 在记忆和学习里面扮演的角色极其重要。方法 B 也就是语境句子学习，它在这方面有天然的优势。句子本身就是一个有意义的整体嘛，单词在里面跟其他的词、跟语法结构、跟整个句子描绘的意义和情景都建立了逻辑联系。这种联系是可以说是内嵌在学习材料里的，相对来说很自然。能举个句子吗？比如你学到一句话 Her resilience allowed her to bounce back，
你一下子就把 resilience 韧性这个词和 bounce back 恢复、反弹，还有那种面对困境的情景联系起来了。画面感很强。对，而方法 A 呢，闪卡，它的核心联想是单词的形和意之间那个直接的对应关系。这当然也是一种联想，而且对于快速识别是有效的，但这种联想就相对比较单一了。为了加深记忆或者促进应用，用闪卡的人往往需要自己主动地、有意识地去创造一些额外的联想。比如说，你可能会在脑子里给这个词想一个图像，或者编一个用到这个词的小故事，或者把它跟你已经很熟的其他词联系起来。这种就得自己多花心思了。没错，这无疑会增加记忆效果，但这需要额外的认知努力。而且这种联想的质量和效果怎么样，也因人而异。所以可以说，语境学习在某种程度上是帮你预制了一些有用的联系。听起来，在促进深度理解和实际应用这方面，基于语境的方法 B 确实有不少优势啊。不过，闪卡方法 A 也有它简单直接，可能更适合快速入门的特点。那份笔记里有没有提到把这两种方法结合起来，或者进一步优化的策略呢？我记得提到了间隔重复和故事叙述的组合。对，这个组合听起来好像挺有潜力的。它具体是怎么运作的呢？能平衡好记意思和记用法这两种需求吗？确实，这份笔记在对比了这两种基本方法之后呢，提出了一个可以说是进阶的策略，就是结合间隔重复和故事叙述。这可以看作是试图把两者的优点融合起来，并且对学习过程进行优化。咱们可以分开来看。首先，间隔重复，也就是我们常说的 Spaced Repetition System，SRS。刚才提到了。对，这是一种基于那个艾宾浩斯遗忘曲线理论的一种智能的复习策略。它的核心思想就是在你快要忘记某个信息点的时候，恰到好处地给你安排复习，这样就能用最少的时间和精力获得最长久的记忆效果，效率很高。对，效率。很多闪卡软件，像那个 Anki， 它的核心就是这个算法。但要注意啊，间隔重复本身，它并不限定你学的内容是词义还是用法。它只是个工具。没错。你可以用它来复习闪卡上的词义对应，那就是方法 A 的路子。你也可以用它来复习包含生词的例句，那就是方法 B 的路子。所以说，它主要是优化了复习这个环节，提高了记忆的效率和持久性，不管你记的是什么。明白了。间隔重复像一个高效的记忆巩固工具，可以用在不同的学习材料上。那故事叙述呢？它在这个组合里起什么作用？听起来它跟方法 B 的语境关系很大啊。非常非常相关。故事叙述这个策略直接就强化了我们前面讨论的语境 context 和联想 association 这两个关键点。你想象一下，你学习的时候不是看孤立的例句了，而是把一批相关的生词给它编织到一个连贯的小故事里，或者一个场景对话、一段有趣的描述里去学。听起来就有趣多了。这样做的好处是多方面的。第一，它提供了极其丰富和自然的语境，单词不再是零散的点，而是在情节发展中相互作用，一起服务于表达意义。这能帮你更深刻地理解每个词的精确含义和用法。对，第二，故事本身它就比零散的信息更容易被记忆 memory。咱们人类大脑好像天生就对叙事结构更敏感。喜欢听故事。对，一个有趣或者有逻辑的故事线，能把好几个信息点串联起来，形成更强的记忆锚点。第三点也是非常重要的一点，故事天然的就展示了词汇是怎么在动态的语流中被应用的。直接看到用法了。是的，你不仅看到这个词，还看到它在对话里是怎么推进情节的，怎么表达情感的，
怎么跟其他句子成分互动的。这么说，间隔重复 plus 故事叙述这个组合，本质上就是用间隔重复这个高效的复习引擎来驱动对故事这种富含语境和联想的学习材料的记忆。这样一来，好像确实更有可能同时照顾到记意思和记用法这两个需求了。是的，可以这么理解。间隔重复确保你学到的东西，不管是故事片段、关键句子还是词汇本身，能够被有效的复习，抗上遗忘。而故事叙述呢，它提供了高质量的学习输入，它有丰富的语境，能促进深度理解，它自带情节和逻辑，能加强联想和记忆，而且它直接展示了词汇的实际应用。所以，当你把包含目标词汇的有意义而且连贯的故事片段，或者一系列相关的句子，作为间隔重复系统，比如 Anki 卡片的学习内容时，你每次复习的就不再仅仅是一个孤立的词义对了，而是一个微缩的用法场景。明白了。这样的话，理论上确实更有潜力实现既记住了意思，也熟悉了用法。当然了，制作这样的学习材料可能需要多花点心思。那肯定。那么我们绕了一圈，回到最初的那个对比，根据这份材料的分析，方法 A 也就是闪卡侧重记意思，和方法 B 语境句子侧重记用法，我们到底该怎么看待它们的关系呢？是不是说方法 B 就一定比方法 A 好？我觉得这份材料的结论它并不是那么绝对的，它更多的是在揭示这两种方法侧重点不同，以及由此带来的不同效果。我们可以总结一下核心差异。方法 A 闪卡，它更像是在构建一个词汇的静态索引。静态索引，目标是快速识别和提取核心含义，它追求的是广度，是认识这个词儿。而方法 B 语境句子呢，它更像是在描绘词汇的动态画像。动态画像。对，目标是理解它在实际交流中是怎么运作的，它追求的是深度，是掌握这个词儿。一个求广，一个求深，可以这么说。所以这真的不是一个简单的哪个更好的问题，而是一个哪个更适合你当前目标的问题。材料的对比似乎也暗示了它们可能适用于不同的学习阶段或者需求。比如说，如果你是初学者，需要快速突破基础词汇量，对每个词的用法暂时没那么高要求，那方法 A 用闪卡再配合上间隔重复，可能是一个很高效的起点，先解决量的问题。先把量堆起来。对，但如果你的目标是提高表达能力，希望在写作和口语里能灵活准确的用词，那方法 B 就是语境学习，特别是结合故事叙述和间隔重复的策略，可能是一条更直接通往智和用的路。智和用。是的，关键在于你要认识到，知道一个词的意思和能够自如地使用这个词，这中间是有差距的。这个差距很重哦。你的学习方法就应该服务于你想跨越的那个差距，是先求认识，以后再说怎么用，还是从一开始就把认识和用法结合起来学？这取决于你的时间、精力、学习资源，以及最重要的，你的学习目的。这个区分确实非常重要。认识到记意思和记用法是两个不同的层面，而且不同的学习策略对这两个层面的侧重不一样，这就能帮助我们更明智的去选择学习路径了。所以说，如果你一直在用闪卡，但感觉用起来还是有点吃力，那也许可以试试多引入一些语境学习。对，反过来，如果你觉得语境学习速度有点慢，想先快速扩大认识的词汇量，那闪卡也有它的价值。没错。或者呢，就像材料建议的，尝试找到融合这两者的好办法。正是这个道理。最后啊，我想用笔记里那句挺引人深思的结论来结束我们今天的探讨。他说 "It's not that you can't remember, it's that you use it too little."
翻译过来就是不是你记不住，而是你用的太少。用的太少。对，这句话它直接点出了应用 application 在整个学习闭环里面的关键作用。是的，这也留给你一个问题去思考，在你自己的词汇学习里面，用占了多大的比重？你是不是在花大量时间被动的记，还是在积极的寻找机会去用？这句话也许在提醒我们，真正的掌握可能恰恰就发生在你把学到的东西付诸实践的那一刻。实践出真知。对，无论是通过阅读、写作，还是真实的听说交流，让那些你记住的词活起来，也许才是巩固记忆、内化用法的最终途径。希望我们今天的讨论能启发你审视一下自己的学习习惯，找到那条最适合你的从认识走向精通的道路。